代。修行简单来讲呢，不进即退。你今日用功一天，无进步就是退步嘞。修行不进则退啊，不是比时间倒等的，不是比时间的长与短。何解经团灭爱灵经，先怎样要求自己守心慎口？那要求咱个离起心动念，保持善良，但是莫有话讲话，不是叫咱莫讲话，是谨慎的谈话，不是叫我们不说话哈。那你是两面的闭口真言哦，是慎口谨慎谈话。好，所以立即修道离过弯，所以呢，免得自己修的啊弯离的个性，弯离的三种个性，心口意三种的个性。哦，所以免得改，所以一切的这个教法拢在咱的心口意这个内容内底啊。来你安定两台机，意念，包括你你过程都要要求，你穿衫嘛要求，出街家事也要穿嘛要求啊。为什么要要求？心口与三界嘛，有对一条界离开的心口与所要求的，没有，都是依附在身口意的要求。好，那你改变为改，所以关键。观察，观察，察言，观察，观察出界，观察咱对这条界，咱了解，咱安怎做，为什么做袂到？做袂到，安怎要求咱做个到？那么咱做会到，咱要安怎要求自己继续保持你的心的正念，不散乱，以不散乱，心不颠倒，好、哦。所以呢，观察出界，依佛法相应，或者无相应。所以咱做者诶，都要讲啊，啥物拢会当参详，只要大烦恼拢免讲，什么都可以商量，但是就不跟烦恼妥协，就谨慎律己嘛。你所做的身口意是不是跟佛法相应？就跟正法相应，不相应那怎么办？哦，所以呢，所以依佛法相应不相应，就正得归还。另外，安尼做是不是以妨害着咱这个修行？妨害着自己，妨害着道场，甚至妨害着他人的道场。比如讲，有人发心要供养三宝，哎呀，迄免啦，免啦，其实做钱啊，免去供养啊。有人安尼想个无？哎，好热心，卖我卖供养，占道因缘啊！你怎么可以障碍人家修福修慧呢？你个人对这个道场的观感如何如何，是你个人的习气，甚至你个人的认为，对不对不管。但是咱未当去轻易妨害着这个修行人，甚至发心要布施，甚至有欢喜心要合佛的人，谁都没有任何的权利去剥夺人家修斋供养。你去障碍别人，你会去障碍到你家己嘛？有时间换做你，人若要甲你讲，咩，你咧嘛该好也是啊，免去啊，同款换人甲你障碍，是吧？一支手咧记人的时阵，三支剪刀是咧记家己吼，做清楚，好、哦。所以讲，所以伫重大过患面临，吼、哦，面临，吼、哦，顾忌。身体疏凉，所以精神疏克，谨慎的思考，你现在在做什么？你所做每一件代志，是不是跟佛法有相应？还是跟佛法无相？只是你追求着你个人的名利、名闻利用，那么你就糟践啊、偏差啊，赶紧倒转来，啊，无人间有人事会甲你向我引、向我请。听有无？把你调遣倒转来，甲去开心哦，足困难的，不一定听有呢。听懂意思吧？所以，贪安静家己，我做家己做主的时阵，咱无啥物人会来调遣，家己做家己的主人。有当阵哦，家己讲话，家己录音，家己听。
你无甲伊别人甲你骂，你骂你家己当会使无？要硬起来，啊，毋是要困，是家己听。是你来啊？你怎么那么那么不精进的？我骂骂家己，骂家己，家己录家己听。咱无甲听到别人的声音，总听家己的声音当会使无？你家己要求你家己进步当会使无？啊，无灵感的，你会请法师甲你开示哦。你必然听会落，啊，甚至讲对，你搁爬起来讲你讲错了，搁倒落去，你害人走了走，你两个废气啊！听懂意思啊？当然是笑话啦，啊，虽然是个笑话，这是要求咱家己。你不爱人念你，你不爱人家你拒绝，那么你就麻做好，这么简单嘛？佛法就是这样，所以这个是东西，道宣律祖要求得做安尼讲。所以你要审地思量，如实解心，如实解心，清清楚楚了解你现在的问题是什么问题。所有问题离不开的心啊，所以你心的问题，所以阿表要跟你讲，你去看这个问题，你到底对这个问题是你现在最紧急、最紧急、最紧急，赶快要处理的是哪一个？三十篇来对对几篇，都没对关一篇。就是这样啊，所以呢，如是戒心，得戒本源，开用真正得的这个真心戒告，这个戒的真正的本来的意义。好，或者呢，幽莲随顺啊，然后呢，你对这个戒了啊了，了解清楚了，随顺着这个因缘啊，啊嘛，随顺着这个止观二门，你做出来你呢，就这定定。因为戒，因为这个戒律是受持的清楚，你定慧相修，机关相运的运作的件，因为你地基拍了有在，威仪各方面重要。你看迄过去夏利佛啊，以前还佫婆罗门教的时阵啊，有一天看到这马胜比丘，世尊的弟子马胜比丘吐蕃。其实突破，现在你看哇，那有这庄严的法师啊，不一定，一种庄严是，不是了生生个缘投报缘投的庄严，那个意思，不要讲那威仪是什么，德行，看到就让人热心。现在讲哇，这些人啊，不一定这庄严，伊的老师已经是干嘛，就了不起了，所以就去问啊，请问你的师兄是啥？请问你的老师是谁？他教你什么方法？永远会受教啊！诸法无常是先别法。啊，后半句呢？后半句问我的老师，我唔知，所以就去问。这下里会破了门，就去请示世尊啊！诸行无常是先别法，后半句是讲啥？先别别意，解别为乐，当下得受个阿罗汉。生灭灭以极灭为乐，能行伫这个路呢，就我都度着开悟阿罗汉，嘛修偌久的哈。所以有时候讲经说嘛，这前几天我讲啊，这个拿以个人来讲啊，过去这个达摩祖师，伊度化众生的因缘有济无？伊拄啊度一个。多多赞，礼咒，你拢无做啥啊？这、这、这，当然是拄着灵武帝，吼、哦，灵武帝啊，伊个讲啊，我呢，强福财政建设功德有济无？但无做啥，没有功德。好、哦、啦，伊咱真巴不得赶快攀上高官吼，赶紧让家己有名有利。但是不能清楚，然后就离开，去到这个熊山少林寺，密闭九年。哇，那九年我想做偌济代志啊，你知无？伊九年就当台有缘的啦，对。伊真清楚，伊今日在做的是啥？念正法救助，并是为了他们的人命大利啊！伊今日所做，不是在医生啥，伊是为着正法。救助世界，
这是一个出家人，迄种想法绝对毋是以咱世俗的角度去啊看，包括出家人嘛用世俗角度去啊看嘛唔对啊。咱袂当用咱个角度去看到一个究心在佛法救助，一个道心的修行啊，啊，绝对不是以我们这种，这种世俗的角度可以衡量得到的。哎呀，皇帝啊，总统啊，安尼竟然开刀门认证，有诶无一定要认证诶。来做你来啊，我无用做我无用啊。你正清楚你来教我无用，我道理袂行。那种正念啊，足清楚，足清楚哈、哦。这当然是一个提高，所以咱得随顺着咱这个对概论的清楚，随顺着机关相位，得到相当的境界。所以讲来讲啊，处理法则啊，定数会错，定是这个样。智慧的开始，所以确实定力无够，智慧就我都增长嘛。对，所以咱啊，在这个道场内底啊，好好用功，莫去攀缘，所以莫攀缘是叫你莫去跟人这个来往，或者去行善布施，不是去计较这個，是你的心莫去执着，莫去攀缘，所以莫攀缘就是莫那。经文内底都讲啊，守心慎恐。攀缘是你去找人开讲，那叫做攀缘。你的心有所执着，就有所攀缘，有所跨碍。那么你就有所烦恼啊，就有所烦恼啊。所以啊，那么随顺着这机关相闻啊，定数会错啊，心定一切相机都偏。